他们算把自己放在综艺那一类的，自己 Q 自己，然后下去玩游戏，哪来那么认真的客人呢、啊？一幕初吻就是陈意涵，那时候我才17岁，跟他认识是最久的。所以我们等一下要干嘛？要玩游戏、啊？吃饭啊！等一下吃饭玩游戏、啊，要推啤酒、啊。对啊，对啊。我们现在试玩吧，好不好？没关系啦，有什么关系？谁说不可以的？这不是我们来度假吗？我以前推这个赚蛮多钱的。真的吗？以前那个龙兄虎弟啊，飞哥那个节目啊、哦，飞哥是真的给奖金的、啊。哦，可以哦，准的，我知道，差一点点。对，要试，我们是不是跟他们 PK 啊？我们先练习啊。对，当然啦、啊，当然先练习啊。哎呦，哎呦，中中，有机会，有机会，可以可以，我们练一下，等一下就赢了。哎，你们是自己玩还是有客人去？Oh, 我们自己玩，我们在练习啊，我们在练习啊，因为感觉上这是一个挑战的关卡。那你们自己玩可以吗？对，可以。我们民宿就是舒服放松的一个风格，他们算把自己放在综艺那一类的，自己 Q 自己，然后下去玩游戏，哪来那么认真的客人呢、啊？根本，你知道我后来是硬去叫姐妹说，哎、欸，快快，他们自己很想玩游戏，我们下去一下。哎、欸，惩罚在这里。这是什么游戏、啊？这个蛮好玩的。这是什么游戏？就是要接触它。这我们今天早上组的游戏啊。哦哦哦哦啊哦！你要它会突然掉，你要接触的那一种，就这样。等一下，你们先冷静，我们等一下讲。你们来宾不要那么兴奋好不好？我们是很chill的节目，坐下来。我想看。没有要一直动，没有要一直动。玩下。一幕初吻就是陈意涵，那时候我才17岁，跟他认识是最久的。不是你们现在是什么游戏可以教我一下吗？这个就推啤酒，对，这就推啤酒推到那一区嘛，这个要到 safe 的地方，然后不能倒，推到这边就没问题，没有推到就是一杯啊，我知道，没有推到一杯喝一杯、喔，我们分两队好不好？客人一队，然后你们主人一队，客人一队，那我要跟你们一队，你看我们要不要？你看我们要不要？我想要跟你们一队。我很会玩游戏，好不好？你们不要想一下，你们不要只想着要跟雪芙一起，雪芙他们一定要跟你对，不跟我。不会啊，我上次跟他玩游戏，他很厉害啊。我们先分队，再惩罚。反正没人成功一队啊 ，Don't care。那你变怎样？你会赢的。黑白黑白黑白，我胜利。黑白黑白，我胜利。谁？白的，白的举手。白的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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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刚好四个，四个。昨天我一个人，我不是游戏王，你看看我一个，他不认输的游戏王，一个人一次，这样就不够了。那看谁最多？哎，太滑了啦！谁叫谁？太滑了啦！干嘛？可以可以好可以可以可以来可以吧？画脸啊画脸啊画脸来画脸画脸画脸好不好？来来来，好，我们这队太强，随便拍一个都赢你。那剪刀石头布，你选啊。我们先，我们先，对啊，我们先猜拳有什么关系呢？我们先来来来来来，这好玩吗？谢谢，差一点呢，算远，没有没有没有，就是要到 safe 区，所以这样就输了。哦，一定要到 safe 区，四个看几个进去了。哎，这很。所以说，我说我刚刚就说这个浓度，这是泡泡吧？你这个很难。没事，你随便推都会 safe。可以啦。喷到摄影师，我后悔了，而且杯子破掉了啦，有破的吗？有破，不用玩啦，不用玩了。下一位，下一位，让我们俩都破。好，来，对不对？我们俩都破。我一直讲别人，我觉得我也会破哎。从这里肯定是过不了的啦。队长需要先在这边帮你接吗？不要，要。下一位，我先，不要玩了。我先拿一分，先拿一分，来。秀姐凯是全世界最认真的人，他一定哎。没有，距离比较远啊。没有，他只算进去了。现在是没输没赢。然后最后 PK， 最后 PK 还好，没输没赢。加油！加油！要画脸哦。你可以的。画脸哦。赶紧画。画脸哦。来，我相信哥，你先。我把最后一棒留给你。我们只要两。我先进一分好不好？严哥是游戏王。大力点，严哥是游戏王。大力点，大力点，大力点，大力点。Yes。